台湾数位光学科技股份有限公司简森源。恭喜简森源先生，台湾数位光学科技股份有限公司的董事长。简森源先生投入有线电视生涯将近20年的时间，将有线电视从单向传输逐步规划成为数位宽频双向传输，促成了南投有线电视业者的整合为中投有线电视。恭喜，谢谢简森源先生的贡献。谢谢我们有线电视重要的催生者，我们张聪明张局长。谢谢各位评审委员。那今天我想用3分钟的时间跟各位分享有线电视这20年来的一些事情，看来见证我们有线电视对这个台湾、对这个社会有多么重要。我是简森源，25年前我从共同天线第四台做到有线电视。我从同轴软线拉到光纤，我从单向网路做到双向网路，从类比电视做到数位电视，从一般电视做到高画质电视，也从校园变成国际赛。我是台湾数位光纤科技台数科的负责人，股票代号是6464，现在是新贵，准备申请上市中。我以有线电视为首，台湾有线电视20几年来，有无数的前辈与从业伙伴披荆斩棘，开辟一个大媒体潮产业，对台湾的影视文创与政治，甚至台湾的命运都息息相关。这群 cable 人默默的耕耘，认真的付出，不亚于其他产业，但从来没有人认真回顾一下有线电视对台湾的贡献。我们试试想一下，如果没有有线电视会怎么样啊？如果没有有线电视，台北市新力计划区与南投最偏远的神木区、神木村的血统会有多大的数位落差？全国甚至全世界的讯息要多久才能传到那里？如果没有有线电视，台湾的救灾方式会不会如此积极？每次重大天灾快速唤起人们的爱心，大地震、风灾救灾的物资会不会来得这么快？日本人311地震、中国汶川大地震，台湾人的爱心传达如此之快，让全世界都感受到。如果没有有线电视，上网宽频人权是否能如此接近台湾？宽频网络不会是现在这个样子，随手可得。10几年前，只有一家独大的电信公司，1.44 Mbps 的电路叫 T1， 2 Mbps 的电路叫 E1， 每个月7000到14000元。现在2 Mbps 的电路只要一颗饭团的钱，甚至是赠品免费。如今在有线电视加入后，大家都提供100 Mbps， 宽频增加50倍，价格只有原来的1/10。如果没有有线电视不断的建设，从4台变成数百台，台湾影视文化产业会不会有如此多的超级巨星、超级制作人？是台湾有线电视环境孕育了这强大的文化产业，近代台湾无数的知名巨星才有机会活跃在中国甚至华人市场。如果没有有线电视播放这么多新闻频道，让言论自由弥漫全国，20多年来台湾在几次政党轮替，没有开枪，没有流血，有线电视是如此的坚持播放所有的新闻频道，捍卫所有人的说话权利，一起学习并见证台湾民主与自由的骄傲。大家可能没有注意到，台湾是亚洲近年来换政不流血的国家，有线电视功不可没。无数国家议题每天在有线电视讨论着，无数11字型节目在播放着，知识、经济、政治、科学、历史，无不靠着这条光纤传入大部分家庭。它与台湾未来发展息息相关，没有一个行业如此贴近住民生活，住民生活分分秒秒都在影响着台湾。20几年来，这些外表宁静，但是其实内涵惊涛骇浪的数位革命，在我们手中一寸寸完成。每一位岗位上的有线电视人真的都贡献非凡。我也是有线电视 cable 分之一，今年我2015年我仅代表大家授奖。对于从事有线电视这个职业，我深以为荣。过去如此，现在如此，未来也更如此。 cable 人大家加油，谢谢。谢谢，恭喜我们的得奖者